弟兄姐妹晚安。我们在今天晚上，我们一样来到神的圣殿，神的面前，我们一起来开口赞美我们的主。哈利路亚！是的，主啊，因你的大能拣选了我们，让我们能够站在这里来高声敬拜我们的主。阿妹吗？阿妹。你十字架的大能，终将赎回我灵魂。你恩典使我被拣选，叫我生命果子长存。让我们来说，主，求主用我来赢得更多灵魂，坚固我，接近我，为神做你门徒。求主差遣我去传扬你的爱，以爱拥抱城市，建立合一教会，赐我信心宣告，在你凡事都能。哦，主，在你凡事都能。我们更多来敬拜主啊！你十字架的大能已经得胜了。你十字架的大能，终将赎回我灵魂。你恩典使我被拣选，叫我生命果子长存。求主用我来赢得更多灵魂，坚固我，接近我，为神做你门徒。求主差遣我去传扬你的爱，以爱拥抱城市，建立合一教会，赐我信心宣告，在你凡事都能。哦，主，在你凡事都能。我们更多说，求主来用我，求主用我来赢得更多灵魂，坚固我，接近我，为神做你门徒。求主差遣我去传扬你的爱，以爱拥抱城市，建立合一教会，赐我信心宣告，在你凡事都能。哦，主，在你凡事都能。是的，在约翰福音20章16到18节，耶稣对他说：“玛利亚。”玛利亚转过身来，用希伯来话对他说：“拉伯尼。”耶稣对他说：“不要拉住我，因为我还没有升上去见我的父。你到我弟兄那里去，告诉他们，我要升上去见我的父，他也是你们的父；见我的上帝，也是你们的上帝。”抹大拉的玛利亚就向门徒报告：“我已经看见了主。”他又把主对他说的话告诉他们。是的，弟兄姐妹，我们现在一起开口来赞美我们的主。我们的主是复活得胜的主，他是赐给我们平安的主，他是超越时空、习在、今在、永在的主，他是鼓励、安慰、扶持，他更是满有恩典的主。是的，我们一起大声开口来赞美我们的主。哈利路亚！是的，主啊，你是满有能力的主，主啊，你是习在、今在、永在的主，你是保守我们心的主，你是万王之王，你是万军之主，你是在大风大浪当中使风浪平静的主。是的，主啊，没有的事情能够超越你，主啊，你是一切掌过所有的主。哈利路亚！哈利路亚！主，我们感谢赞美你。主，我们感谢赞美你，因为你是复活的主，因为你是胜过死亡权势的主。死亡的权势不能禁锢你，因为你是掌管万有，你是赐生命，
你也是在我们疑惑软弱的时候，用宽容慈爱来接纳我们的主。主啊，谢谢你，因着你的慈爱，使我们能够坦然无惧来到你神的宝座面前。特别是在我们软弱的时候，在我们做罪人的时候，你就为我们死在十字架上，你也复活胜过死亡权势，才能够带给我们永恒的盼望。主，我们感谢赞美你，将一切的荣耀都归在你的身上。阿门。主，我们来到你的面前，死的毒钩在哪里呢？主，你已经得胜有余了，因为你胜过死亡的权势，你用一个复活的姿态来向死亡夸胜。主，我们更是看见，主啊，你的全能就在这当中显明了。主啊，你的复活让我们看见，主你的荣耀、你的能力胜过我们的软弱。主啊，你荣耀、你的能力胜过我们的悲哀。主，你荣耀和你的能力胜过我们的黑暗，因为主你就是光。凡被你光照的，就没有人在黑暗里行。主，感谢赞美你，你来到我们的生命当中，使我们的生命大有盼望，因为光就在我们的生命当中，照亮我们生命。谢谢你与我们同在，让我们再次来赞美你的名。我们这样祷告，奉主耶稣的名，阿们。阿们。是的，主啊，更多来求你，让我们赢得更多的灵魂，我们更多来赞美。求主用我来赢得更多灵魂，坚固我，接近我，为神做你门徒。求主差遣我去传扬你的爱，以爱拥抱城市，建立合一教会，使我信心宣告，在你凡事都能。更大声来说，使我信心宣告，在你凡事都能。哦，主，在你凡事都能。哈利路亚！我们一起来拍手，是的，主啊，我们相信在你凡事都能。阿们吗？是的，主啊，主啊，你明了我们心里面最深的意念。主啊，你知道我们在想什么，但你从不定罪。主啊，你是满有荣光、满有恩典的主。弟兄姐妹，我们邀请你用这首诗歌来作为我们向神最深的敬拜的祷告。你知道我最深的意念，你明了我内里的一切，但你从不定罪，满有怜悯和恩惠，温柔的光照亮我心扉。我最想你过往的作为，我思念你同在的容颜，我的心可向你如干旱之地攀援。神啊，求你留心向你呼求，医治我里面的破碎。当我的心发昏，领我到更高之地，使我高过四面的仇敌。我要依靠你的说赞扬你荣耀能力，以欢乐的嘴唇赞美你。是的，弟兄姐妹，我们从头再一次的时候，我邀请你
跟神祷告，跟神祷告你最深的需要。你知道我最深的意念，神明了你心里面在想什么，你明了我内里的一切，但你从不定罪，满有怜悯和恩惠，温柔的光照亮我心扉。我最想你过往的作为，主啊，我们思念你同我思在，念你同在的容颜。主啊，我们可想我的心可想你，如干旱之地盼雨。神啊，求你留心听。我们更多来向主说，父啊，我向你呼求。主啊，求你医治我们，医治我里面的破碎。当我的心发昏，领我到更高之地，使我高过四面的仇敌。我要依靠你的慈爱，要因你的救恩快乐。容我到你圣所，瞻仰你荣耀能力，以欢乐的嘴唇赞美你。约翰福音20章19到21节，那日晚上，门徒因怕犹太人所在的地方门都关了，耶稣来站在当中，对他们说：“愿你们平安。”说了这话，他把手和肋旁给了他们看。门徒一看见主就喜乐了。于是耶稣又对他们说：“愿你们平安！父怎样差遣了我，我也照样差遣你们。”是的，弟兄姐妹，我不知道你现在心里面是不是没有平安，是不是在某些软弱上面真的觉得使不上力？弟兄姐妹，我们现在来为你心里面的软弱，但我们没有办法好好定睛在神的身上的这件事情来向主祷告，求主真的怜悯我们，让我们也明白我们的不足，让神亲自来安慰医治我们。我们现在一起开口来向主祷告。主啊，我们承认我们是软弱的。主啊，我们承认我们始终没有办法好好的让我们与神面对面。主啊，我们总是被很多的事情阻碍了我们该与神亲近的时候。主啊，但是我们更多的渴求你与我们同在，在这个时候怜悯我们，降下你的怜悯在这当中，让我们的需要都能够被神看见。求你温柔的爱保抱及呵护我们。主啊，我们需要你，是的，主啊，我们需要你，我们要依靠你的慈爱，我要依靠你的慈爱。主啊，你的救恩使我快乐，要因你的救恩快乐。容我到你圣所，瞻仰你荣耀能力，以欢乐的嘴唇赞美你。我们现在一起来感恩，我们来感恩我们的神是救我们的主，他安慰扶持我们，我们心里面的疑惑主为我们解开，他正是鼓励我们定睛的向前神所要我们走的路来往前。我们现在一起开口来感恩我们的神，哈利路亚！是的，主啊，你是我们的主，主啊，你在我们的生命当中，是的，主啊，你看见我们的需要，是我们是小信的人，但是主啊，愿我们能够成为那个有信心的人，不是因为眼睛看见才相信，乃是因为主啊，我们需要你在我们的生命当中，哈利路亚！主啊，求你让我们回转向你，阿们。主，我们感谢赞美你，你是以马内利的主，在我们彷徨不安的时候，你与我们同在，你向我们彰显你所赐的平安，你所赐的平安是世人不可以给我们的。主，我们感谢你，在我们疑惑的时候，
你竟然用你的宽容来接纳我们的疑惑，你向我们来显现你的钉痕，就是你用慈爱为我们付上代价的钉痕，是为我们鞭伤的这一些的伤痕。因为你的鞭伤让我们得医治，因为你受刑罚让我们得平安。主，我们感谢赞美你。就在我们彷徨不知道如何走下一步的时候，你就指引我们的道路，你差遣我们。谢谢主耶稣，因为你给我们一个方向，就是去使万民做你的门徒。主啊，你也将那口生命的气息，就是圣灵的大能充满在我们当中。愿你继续带领我们，让我们走在神你所为我们预备恩典的道路。我们靠耶稣基督的圣名，阿们。主，我们来到你的面前，我们向你献上感恩。在我们没有平安的时候，在我们仍然疑惑的时候，在我们不相信的时候，主，你的复活临到我们的生命当中，叫我们这将死的人、赴死的人，在死亡中倒数计时的人，有了那永生的盼望。主，我们感谢你的恩典，你的恩典在我们的软弱上显得完全。主，我们更是因此要向你来悔改。主啊，你要我们不要成为那不相信的，而是要成为那相信的。主要在这过程中，你看见我们的挣扎，主，你看见我们的软弱，主，你却没有离弃，你没有排斥，你更是没有责备，而是就在我们那害怕软弱当中，你向我们来说话。就像这个主日，你透过向多马说话，主，你也向我们每一个人的生命说话。主，因为你知道我们的心渴慕真实来跟随你，你知道我们的心渴慕真实的来遇见你。主啊，你知道我们的心渴慕那真实的连结在主的爱里面。主啊，谢谢你，你先用你的爱来爱我们，使我们不再活在那虚幻，活在那自以为意、自以为是的关系中，而是真实的进入在尾声与你连结，与主同行，依靠你的道路当中。谢谢你复活的记号，不只是一个节日，更是每一天我们要来跟随你。谢谢你带领我们来到你的面前来祷告，就连祷告都是你的恩典。为此我们献上感谢。我们将祷告奉主耶稣的名求，阿们。圣所，容我到你圣所，瞻仰你荣耀能力，以欢乐的嘴唇赞美你。是的，主啊，主啊，你拣选我们，你让我们得以用我们自己这卑微的身份来向主你祷告。主啊，我们更多的是要洁净我们自己，成为合神所用的器皿。主啊，让我们再一次的在敬拜当中来思想，来与神一同，求圣灵来洁净我们，从头到脚，从里到外。主，求你复兴我心中的圣洁，为我交听的心，使我重
醒我，心中的圣洁，将我分别为圣，做你尊贵荣耀器皿。我将身体献上，当作活祭，一生做你圣洁的器皿。我将生命献上，为你而活，为你呼吸。我将身体献上，当作活祭，一生做你圣洁的器皿，一生传扬基督的生命。主啊，主，求你复兴我心中的圣洁，为我造清洁的心，使我重新有真挚的灵。主，求你复兴我心中的圣洁，将我分别为圣，做你尊贵荣耀器皿。我将身体献上，我将身体献上，当作活祭，一生做你圣洁的器皿。我将身体献上，为你而活，为你呼吸。我将身体献上，当作活祭，一生做你圣洁的器皿，一生传扬基督的生命。弟兄姐妹，我们一起来唱。我们将身体献上，我将身体献上，当作活祭。主啊，我们愿为你做圣洁的器皿。你圣洁的器皿。主啊，我们将生命献上，为你而活。我将生命献上，为你而活，为你呼吸。我将身体献上，当作活祭，一生做你圣洁的器皿，一生传扬基督的生命。主，感谢赞美你，因为你为我们来献上你的身体，你的身体为我们舍了，你的宝血为我们流，是让我们能够来到主神的宝座面前，得到永恒的盼望。主，你的话语也激励我们将身体献上，当作活祭，让我们的时间、能力、爱心、信心，我们的金钱为你所用，能够祝福更多的人，让他们有机会听见福音，让他们有机会认识主你的救恩，借着你的教会
你所拣选的教会，就是我们每一个人。透过我们每一个人，成为你施恩赐福的管道。主，我们感谢赞美你，因着你的慈爱，所以我们才能够被拣选；因着你的怜悯，所以我们才能够站在你的施恩宝座面前，大大张口向你祈求。因着你的慈爱、你的怜悯，所以让凡劳苦担重担的人可以到你这里来得享安息。主，我们知道这世代充满劳苦，充满重担。你在向我们来宣告，在你有平安。你也拣选我们成为代祷的勇士、代祷的管道，为这世代、为这些百姓、为还没有认识你的人，为他们祷告、祈求、感谢。当我们为在上掌权者，当我们在为这些有需要的人祷告的时候，我们透过信心的呼求，你就将那出人意外的平安赏赐在我们当中。谢谢主，再一次借着你的话，让我们知道你是从死里复活、胜过死亡权势的主。你将这样的一个权柄赐给凡敬畏你的人。谢主垂听我们同心合的祷告，靠耶稣基督得胜的名，阿们。弟兄姐妹请坐，我们要继续来为我们的国家、我们的城市来祷告、来祝福。弟兄姐妹，我们一起来念约翰福音20章30到31节，一起来。耶稣在他门徒面前另外行了许多神迹，没有记录在这书上，但记载这些事是要使你们信耶稣是基督，是上帝的儿子，并且使你们信他，好因着他的名得生命。弟兄姐妹，我们看到福音书是要告诉每一个人，告诉没有听见福音的人，让他们有机会认识耶稣是上帝的拯救，认识耶稣就知道上帝的救恩。好多的神迹没有记在当中，但是神要透过他的教会为这个国家、城市来祝来祷告的时候，是要让这些还没有听见福音的弟兄姐妹、上帝的儿女们，能够让他们回转归向耶稣。最后一节说：“好因着他的名得生命。”今天我们要为着我们的国家，特别我们知道最近刚妈祖绕境，每一年我们看到绕完之后，就带来许许多多的困境跟灾难。节目是在上个礼拜，在他开始绕境的时候，我就一直祷告，因为每一年我都会很注意这件事情。我们也看到每一年就是影响了我们这块土地、这地的百姓，特别是我们知道这几天。今天是有史以来本土的确诊是最高的，突破2000，许多人开始有恐慌。我们看到这样的一个疫情蔓延到这些的幼童，恳求神来怜悯哦。那我们在面对国家危难的时候，我们在面对可能刚开始我们看到国外的这一些的疫情，我们在庆幸，但是求神来怜悯哦，以别的神代替耶和华上帝，愁苦必加增。上帝的话不断的在提醒我们，如果我们没有好好的为这个国家、为执政掌权、为这地的百姓好好的守望祷告，我们就没有办法平安度日。所以求神来帮助我们，特别是在这一段的时间，我们的阿中部长也有一些的预言，在月底可能会破万，但是我们奉主名要捆绑一切黑暗权势的掌权者离开这块土地，
人的言语可能会让我们恐慌，但是神的言语是带来什么？带来给我们平安的。所以我们要宣告神的平安在这地，让我们关关难过关关过，以神的平安来代替人所说的恐惧。弟兄姐妹，特别是在本土或者是在国际，我们看到顿巴斯的这样的一个大战正在展开。我们恳求神怜悯，因为这个也会影响到全球的经济，甚至影响到我们。恳求神来怜悯，让执政掌权的有智慧，能够面对这样的挑战，也掌握两岸发展的局势。恳求神在帮助我们面对这样的一个疫情所带来的经济或是百姓的冲击、人心的不安。求主在兴起更多兴起更多的百姓，兴起更多的百姓，神的子民站在破口当中，一起来守望，来祷告。弟兄姐妹，我要邀请大家一起来祷告，一起来守望，一起来为这块土地、这地的百姓能够回转归向上帝。我们一起开口同声来祷告。主啊，让我们真的是回转归向你。主啊，我们知道我们百姓大部分的人不认识你，没有敬畏你。主啊，你的话语告诉我们，以别的神明代替耶和华上帝，代替我们的主，愁苦必加增了。主啊，求你怜悯台湾，怜悯这块土地。主啊，不敬畏你，去敬拜人所造雕刻的偶像。主啊，求你来怜悯，你来施恩，你来赐福。特别我们知道这几天每一天都是破千的这样本土疫情，求神你来怜悯，求神你来施恩，求神你来赐福，让你的恩典、你的慈爱能够代替这些心里的恐惧。主啊，求你来怜悯，特别是在乌克兰，主啊，好多的百姓他面临这样的一个征战，面临没有明天的未来。求你来施恩赐福，特别是让我们面对这样的情势的发展，让我们执政掌权的知道如何有智慧来因应掌握两岸的局势。主啊，恳求你怜悯我们的百姓，面对在疫情恐慌不安的时候，你的平安就赏赐在我们当中。哈利路亚，垂听我们的祷告。慈爱全能赐恩典满满的阿爸父上帝，人会有信就不能得神喜悦，因为到神的面前来的人必须信有神，且信他赏赐那寻求他的人。求你使我们得着信心的确据，让我们的信心经过不断的操练就不断的成长。所以只管坦然无惧地来到施恩宝座前，为要得连续蒙恩惠，做随时的帮助。父神，当前我们的国家正处于内忧外患当中，内有新冠肺炎疫情的升温扩大，外有对岸的军事威胁与言辞的恐吓。愿所有民众都能够离弃偶像膜拜，回转归向独一真神。国家因此能在你的赐福里面，在你丰盛的恩典当中，无论是外交、内政、国防、疫苗、物资、物价的平稳，各方的量能都能够有突破性的进展，并求属天的平安来取代属世的恐惧。因为没有任何危险比神离我们更近，我们要在任何时间地点都将挂虑放在祷告当中。我们要为东欧乌克兰的危机求主掌权判断，让公义临在，双方能尽快顺利以和谈的方式来平息战端。也求神赏赐智慧给我们的执政团队，在面对各种局势的变化能精准的掌控与解决。另外，求主帮助因疫情而陷入生活与经济困境的民众、店家，能有智慧找出路。政府也能适时的有效率给予纾困帮补。最后，我们要在这破碎的时机，横切祷告，并将基督救赎的好消息传扬出去。
让人看见相信耶稣能得着属天的真平安，而来渴慕亲近这条又真又活的道路，也让我们明白并顺服祷告是要成就神的旨意，但也期待在你的圣旨意里来应允我们的祈求。我们如此的祷告是奉靠主耶稣复活得胜的名，阿们。阿们。感谢赞美主。让我们借着祷告来到神圣的宝座面前，为要得着他的帮助，得着他的怜悯。求主也使用他的教会，透过他的百姓，能够宣告神的恩典，神的赦罪。弟兄姐妹，我要邀请大家，咱这位来读约翰福音20章22到23节，一起来。说了这话，他向他们吹一口气，说：领受圣灵吧。你们赦免谁的罪，谁的罪就得赦免；你们不赦免谁的罪，谁的罪就不得赦免。过了8日，门徒又在屋里，多马也和他们在一起，门都关了。耶稣来站在当中，说：愿你们平安。然后他对多马说：把你的指头伸到这里来，看看我的手，把你的手伸过来，探入我的肋旁。不要疑惑，总要信。不要疑惑，总要信。耶稣赐给他的教会信心、圣灵，还有差遣。弟兄姐妹，我要邀请大家先为自己能够领受圣灵，因为主复活的大能赐给我们什么？那生命的气息，圣灵的大能吹向我们每一个人。所以这时候我要邀请大家，我们一起开口同声来祷告，来领受圣灵的充满，因为这是神的应许，这是主的应许，是复活主对凡敬畏他的人所赐的礼物。我们开口同声来祷告，我邀请大家一起开口同声来祷告，特别为这一点，为你自己来领受圣灵的充满，我们开口来祷告。哈利路亚，主，我们恳求赞美你，赞美你的大能。主啊，你赐的圣灵就充充足足的来充满在你的子民的身上。当年你如何复活，然后向你的门徒来显现，愿他们平安之外，你也吹一口圣灵的气息，吹向他们，让他们心中不再惧怕，让他们靠着圣灵的大能，就能够勇敢的迈向前面，勇敢的为主来做见证。主，我们呼求你，呼求你的圣灵充满你的教会，充满我们的弟兄姐妹，让他们渴慕圣灵，渴慕圣灵更新他们的心意，渴慕圣灵大大充满，让圣灵的真理来向他们的显明，让圣灵与他们同在，他们就认耶稣基督为主，大大的见证你复活的大能。谢谢耶稣，垂听我们的祷告，靠耶稣的名，阿们。弟兄姐妹，我们要继续来为我们的49号我们这一栋1、2楼来装修。33号的2楼，我们已经在动工了哦。那在拆除的过程当中很快，但是要建造是需要有时间。求神来帮助，让王富莹姐妹和她的工班、她的团队，能够按照神的心意，也让她所领受的启示，能够好好的装修上帝的圣殿。也恳求上帝来帮助我们，不是只有建造这些的硬体，也建造我们内在的软体，让我们共读上帝的话，因为上帝的话是我们脚前的灯，路上的光。我们共求神的灵，因为神的灵在哪里，哪里就要怎样得自由。我们要共行神的道，因为神所赐的道是恩典的道路。我们要共享神的爱，因为神的爱才能够帮助我们来除掉许多负面的情绪。我们要一起来经历他的同在，
特别是神要兴起，要拣选这些门徒。主耶稣说，叫门徒去，使万民做他的门徒，所以用生命来影响这个世代。神也兴起我们弟兄姐妹，不管你是在线上在现场的，神要兴起你成为这世代的祝福。神要使用我们能够去，就是看见这些困苦流离如同羊没有牧人的，神的怜悯就透过你来怜悯他们。神也要兴起这世代的儿少青，让他们的信心热情，让他们成为神合用的器皿。特别是在这一段的考试的过程当中，5月还有求神来帮助，还有后面的这些7月这些的考试，求神让这些年轻人敬畏上帝，因为敬畏上帝是智慧的根本，智慧的开端。所以弟兄姐妹，我们为着我们教会，我们这些年轻人来祝福，让他们成为这世代神所使用的精英，特别是让他们的生命被翻转，让他们成为神合用的器皿之外，也兼顾我们弟兄姐妹的信心不受这些本土的疫情。我知道本土的疫情一直在增加升温，甚至我们听到说预言可能会破万，我们心里就恐慌求神来帮助我们。人的言语，神的言语要胜过人的言语神的话要使人的心安定所以弟兄姐妹，我们一起来经历神的平安，超过我们所求所想的平安在我们当中特别为这些身心灵受苦的肢体来祷告。我们的社区的志工他的舅舅也正是在跟这个生命的搏斗我们恳求神来怜悯。特别我们有一些在医院的正在面对这些的煎熬，我们恳求神的医治大能让这些超越的医生所评估的，求神医治的大能就充充足足的充满在我们弟兄姐妹身上。弟兄姐妹，我邀请大家一起开口同声来祷告，来守望，来为我们弟兄姐妹来祝福。哈利路亚！主，我们感谢赞美你，说你是我们的主，我们的神，我们的好处不在你以外。主，你所赐的圣灵，就要叫你的教会有能力，在地上赦罪，在天上也要赦罪。主，你使用你的教会，赐给教会有权柄。主向人来传讲你的救恩。主凡悔改来到你面前的，都要同得福音的好处。主，我们奉你的名来宣告，我要捆绑在我们内心的这些的害怕，特别是本土升温所带来这些的恐惧害怕，求神自己来怜悯，求神自己来抚平我们内在的这样的惧怕。当我们在惧怕当中，你如何向门徒显现？愿你们平安。主，恳求你与我们同在，与你的教会同在，也正在跟病痛搏斗的这些的弟兄姐妹，他们的家属。主啊，我们知道这次总会也有这些家属的确诊，所以也带来了整个这些的参加的议员的恐慌。求神你来怜悯，求神你来帮助，让你的教会群体度过这一次的危机。主啊，让我们一起来经历神你的同在，兴起这世代的年轻人被你来使用。主啊，让他们大大被兴起。主啊，圣灵被高抹在他们的身上。让这些的孩子儿女要说预言，主啊，他们要看见异象，他们要做异梦。主啊，兴起你的教会成为这世代的祝福。愿你来施恩，愿你来赐福，让我们在这世代成为光，成为盐，来为主你来做见证。谢谢主垂听我们的祷告。慈爱的爸父神，我们同心合一的宣告，主耶稣在我们的生命中、我们的家庭中、我们的教会中作王掌权，圣灵在聚会中自由的运行。目前新冠病毒的疫情严峻，求主赐下平安的灵，保护台湾成为一块净土，不受病毒的肆虐。众弟兄姐妹依然能够渴慕圣灵，并被圣灵充满，灵命日日更新，为主而活，都能成为基督的精兵，使在台湾的这片土地上将福音来广传，
主耶稣，你是供应充足的主。教会49号及33号的新堂已经进入了装修阶段。主啊，求你保守看顾装修工程所使用的材料、机具、人员，都能符合神的心意。装修期间物料价格也都能够平稳，所有参与工程的人员进出平安。愿圣灵充满会堂，引领更多未信主的朋友来进入领受福音的大能。感谢主，成人及青年门徒列车都已顺利启动，弟兄姐妹在牧者的带领下，共读神的话，共求神的灵，共行神的道，共享神的爱，并且共同经历主恩，能够成为门徒，为主做工，广传福音于台湾的这块土地上，让神的爱来翻转台湾，翻转世界。同时也要兴起儿少青年，调望他们的信仰热情，成为主合用的器皿，容神益人。受到疫情的影响，有些弟兄姐妹面临一些工作上面的转换，学生也要面对学测后的选择，都求主帮助他们能够明白神的旨意，做出有智慧的选择，并且与他们同在，带领他们全力以赴的去完成个人的人生目标。在这疫情升温的时刻，愿神保护的灵与弟兄姐妹同在，坚固弟兄姐妹的信心，不受疫情升温的影响，能够维持稳定的聚会和祷告灵修的生活。也为了身心灵受苦的弟兄姐妹，恳求主的怜悯、医治、安慰与恢复。求主恩膏医治有病痛、身体不适的弟兄姐妹，求神与他们同在，斩断破除一切的捆绑，断开搅扰他们的恶灵，斥责所有的忧虑都离开，用健康喜乐的灵浇灌他们，带给他们平安喜乐。我们这样祷告，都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求。Amen。亲爱的弟兄姐妹，上帝在给我们的应许，在基督耶稣里面都是是的，都是确实的。所以我们要来宣告，在圣经里面主给我们的应许。我们一起来宣告说：于是耶稣又对他们说，愿你们平安。父怎样差遣了我，我也照样差遣你们。说了这话，他向他们吹一口气，说：领受圣灵吧。这是神给我们的应许，弟兄姐妹，领受圣灵吧。这是神主给我们的一个应许，他也愿我们平安。我们一起站立，神也要差遣我们向这世代来说话，因为他赐给我们圣灵的大能，所以我们才能够去使万民得着这些的世上的灵魂。我们一起来用这诗歌来回应主的恩典。你十字架的大能，总加赎回我灵魂。你恩典使我被拣选，叫我生命果子长存。求主用我来赢得更多灵魂，坚固我，接近我，为神做你门徒。求主差遣我去传扬你的爱，以爱拥抱城市，建立和教会，使我信心宣告，在你凡事都能，口述在你凡事都能。你十字架的大能，总加赎回我灵魂。你恩典使我被拣选，叫我生命果子长存。求主用我来赢得更多灵魂，坚固
为神做你门徒，救主差遣我去传扬你的爱，以爱拥抱城市，建立合一教会，自我信心宣告，在你凡事都能，哦主，在你凡事都能。求主用我来赢得更多灵魂，坚固我，接近我，为神做你门徒。求主差遣我去传扬你的爱，以爱拥抱城市，建立合一教会，自我信心宣告，在你凡事都能。自我信心宣告，自我信心宣告，在你凡事都能。自我信心宣告，在你凡事都能。哦主，在你凡事都能。哈利路亚！感谢赞美主，因为他是赐信心给我们，凡事都能的。所以我们拍掌将荣耀归给我们主。哈利路亚！我们将一切的荣耀都归给你，你赐下你的平安给敬畏你的人。谢谢主，今天晚上我们在这边的敬拜，愿你来悦纳。我们在你施恩宝座面前大大张口祈求的，愿你从你的施恩宝座赐下你的供应，赐下你的医治，赐下你的平安，赐下你的圣灵，大大充满在你的教会。谢谢主垂听我们同心合意的祷告，靠耶稣基督得胜的名，阿们。愿主的平安与你们同在，请坐。